主播非常好奇，为什么有个村子的名字会叫做水莲村？村子里呢，竟然还有个花果山石堡。据说村子里的人大多数都姓孙，和孙悟空是一个姓。难道天下还有这般巧合的事吗？据说这里就是孙悟空的故乡，唐僧和孙悟空就是来这里偶遇，然后一起去西天取经的。主播深深的怀疑，当地的村民是不是就是孙悟空的子嗣？为了搞清这里是否是外界传说那么神奇，主播不远千里，开车抵达了陕西咸阳。村子里的人呢，对孙悟空的存在则是深信不疑。马路旁边呢，就是花果山石窟，这个上面有上百个洞穴，非常适合猴子的生活习惯，令主播十分的惊讶。据说在这个山头上还有一块天然石头，酷似猴头，只可惜现在看不到了，是期待的草叶蒙蔽了双眼。主播觉得花10块钱参观一个几千万的工程，性价比实在非常之高。还是个文物保护单位，看来可信度极高。这个牌子上写了一首诗，貌似是先人留下的，普通人很难见得到。整个石窟呢非常的宏伟啊，据说有1700多个石窝。后来呢，这个石窝废弃以后呢，很多人就是来这里避匪。这里面供的很多有意思的人物啊。这个堡里极有可能是孙悟空住过的地方。现在去看看孙悟空的住处。降龙伏虎罗汉。这不是济公吗？没想到这里竟然住着一户人家，可能是给孙悟空看家护院的。我们现在沿着刚才的反方向出发，拐弯上来看到的第一座殿是送子观音，看来这个石窟更像是一座寺庙。现在的梯子有点陡了，这个地方据说最早建于南北朝时期，叫做九曲十八洞。上来以后是这个样子，这边有好多凿开的石屋，都没有摆放神像，不知道哪间是孙悟空的卧室。从这个小门进去，看能通到哪里。哇，这个看起来非常的陡。走上来才发现，这个梯子将近有80度的坡度。唯一搞不明白的一点是，其他2个孙悟空的故乡都能说出孙悟空的真名，但是这个地方却没人知道孙悟空的真名到底是什么。上来以后没想到是这个样子，看来这个石头山呢，整个基本全部被挖空了。这边供着的人想必你们大家都知道，王灵官、马王爷的3只眼。继续朝这边探索吧，注意防火。哇，这个地方感觉好神奇啊。月光菩萨被安排在了一个 VIP 包间，而且这里面都是彩塑啊，是一个很好的地方。真想不到啊，古人当年，这是5路星君啊，古人当年会打造这么大的工程。这口老钟是不知道哪个年代的，会不会是唐僧敲过的钟呢？不知道哪个大聪明竟然给这口钟也上了香。走到正面才发现这是个死胡同，根本没有目的地，只好折返。那么你设这个护栏的意义在哪呢？这个只是呢，在这个明直隶滨州志记载啊，南北朝时期土人早已避兵。贞观年间呢，百姓凿这个连珠小窍啊，1700多穴。哇他妈呀，这太危险了！每年的元宵节呢，都在这个穴内放灯穴，灯如连珠。这个连珠呢，构成寺庙的图案，非常的漂亮啊。这是其实呢，它这个连珠啊，现在呢是构成的当年宾县古县城的一个样子，雷峰塔什么的，非常的漂亮啊。这块是个死胡同。刚
刚才又一次路过了月光菩萨的 VIP 卡座，不知道这里还发现了风波雨狮，这都是孙悟空的关系户。是彩绘的，很有年代感。这整座大山感觉全部被掏空了，这种石头场掏空了，很不容易啊，也是一项巨大的工程。哇！这里就是供的齐天大圣孙悟空啊！看看，这尊像呢，据说是清朝时候的，说明清朝时候人们就已经非常认可孙悟空的存在。旁边呢，极有可能是悟空的卧室，而这个下面呢，感觉像是一个无底洞一样的地方。为什么这个地方不知通向哪里？呀，无底洞，这是个，哎呀！来近距离看一下悟空的真实长相，和我们现实中看到的一不一样？确实是猴脸啊，这个确实是一只猴子，并不太像人。经主播查阅相关资料发现呢，这个地方有关孙悟空的传说极有可能是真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当年唐僧确实经过了这个地方，所以呢，说这个地方是孙悟空的故乡呢，非常有可能，并不是凭空杜撰来的。那么这里到底有没有孙悟空呢？其实是有的，他的真实身份呢，叫做车凤朝，是唐朝的一个武官，并且呢，自幼武功过人，臂力惊人，能举动36斤的铁棒，这一点呢，和孙悟空极其的相似，并且他也走了唐僧相同的路线，只不过呢，他的出生比唐僧晚了100年。他在取经回国后呢，被赐予法号悟空，但实际上呢，并没有陪伴唐僧去西天取经。据说甘肃还有一个孙悟空故乡，那个故事非常的真实。在甘肃呢，有一个洞非常知名，叫做水帘洞。据说呢，这个地方也是孙悟空的故乡。这里呢，竟然是一个正史，唐僧带着孙悟空穿过流沙河，然后偷渡玉门关。由于这件事情太过知名，所以呢，这里的水帘洞现在已经成为了一个景区。据说这里面有一个无头干尸，但是不知道是不是真的。据说这个孙悟空呢，叫做石盘陀，唐僧呢，就是来甘肃瓜州收他作为徒弟，伴他去西天取经的。沿着这个木桥上去，就到了水帘洞了，不知道上面有没有供奉着石盘陀。水帘洞，据说现实中的石盘陀是唐僧在路上收取的唯一胡人徒弟，猢狲的谐音，并且呢，他的长相非常像猴子，而且性格极其叛逆。这个地方感觉像沾染了仙气一样。去往这个水帘洞的路还比较复杂，咱们边走边讲吧。左转过来，看见一座山，特别像五指山，难道这就是镇压孙悟空的吗？不过我也很意外啊，没想到孙悟空竟然是个甘肃人。继续前行，发现旁边的黄色绸带和孙悟空的袈裟颜色是同款。穿过一座十分漂亮的桥，这座桥非常像孙悟空和唐僧走过凌云渡的独木桥，简直是仙气飘飘。终于到达这个台地上了啊！这里有个类似于灵星门的建筑。穿过这个牌坊，我们眼前看到的这座山简直太像五指山了，只不过长短不一，看起来像3指。真是奇景啊！山中有小桥，桥中有山，山中有桥。上面写的竟然是水帘洞道观，看来主报这次是来晚了，起码来晚了1000年。孙悟空的佛堂看来现在已经变成了道场。这中间还有个太极图啊，看这个样子是被张三丰的后人给接管了。哇，看那天书洞啊，是谁想到会建在那个地方？古人是怎么上去的？真是太让人难以想象了。而且是这种坚硬的石头山。水帘洞，终于抵达了最后一个山门。据说在清朝之前这里都是佛门，但是到了清朝，这里居然变成了一个道观。
这个就是水帘洞了，应该在那个方向。上来以后呢，发现这个就是水帘洞。为什么叫水帘洞呢？就是因为下雨天，水珠从丹霞地貌的岩石上滴下来，像帘子一样，所以呢就叫水帘洞，并且呢发出清脆悦耳的声音。实际上这个地方呢，比吴承恩写《西游记》呢还要早500年以上。真是个神仙府邸啊！别有洞天，写着嘞。我们先从这儿看一下啊，简直像是洞中的一个小城啊。它这个有一个很险的梯子，不知道穿到哪里了，还搭在空中，哇，真的好险啊！道通天地，我们将走完最后一段神秘的石梯。我猜想石盘陀极有可能被供奉在最上面。看看这个亭子建的有多么的险，应该是几根柱子是插在这个土山上、石山上。我们现在上去，真是个神仙府邸啊！这还有水渗下来，看来是名不虚传啊，只不过水小而已。虽然爬上来了，但是主包找不到入口，这个入口已经被锁死。只可惜这个神秘的小亭子里不知道供奉的谁，我猜一定是这里地位最高的一个僧人，或者是道长。这就是到了这个洞上的最高处了。这里面供的是观音菩萨，里面有个普渡慈航。这就是水帘洞。转了一大圈，发现并没有找到供奉石盘陀的地方。奇怪的是什么呢？这儿有口大钟啊，这口大钟居然跟陈友谅有关。看一下，但是这个落款是公元1985年的。陈友谅。这边呢还有一棵神树，据说是沾染了佛气，你们看一看。地下长出来又窜到地下，来回穿，这个会不会是沾染了孙悟空的灵气呢？看到没有，神不神奇？此时此刻，主播感觉他的生命力简直太顽强了，树坚强，这也是这里的镇馆之宝。看到没有？从这个造型看一看，这个枝来回盘旋，起码至少有几十米。经过打听呢，石盘陀确实没有被供奉在这里。那么真实的情况是什么样子呢？其实唐僧确实是在瓜州收石盘陀为徒，然后决定伴随唐僧偷渡玉门关。根据《大唐三藏法师传》记载呢，当年石盘陀砍杨树帮唐僧渡过葫芦河，已经绕开了玉门关，而继续往前走的话，要渡过流沙河，并且呢还要渡过5个边防站。由于石盘陀十分害怕呢，差点将唐僧杀死，但是还是及时回头，并且呢两人就此分道扬镳。这就是故事的全部。听了甘肃孙悟空的故事，是不是十分的震惊？还有福建的。主播这次来到了福建南平顺昌县的上湖村，这里的人坚决地认为这是孙悟空的故里。这是一个高山上的古村落，需要先开车半个小时，然后再徒步进村。上面居然写着4个字盘丝客栈。主包一进村就来了个大大的惊喜，感觉这里妖里妖气。当地的村民说法非常的离谱，据说后面的山上还有孙悟空的墓，并且还曾挖出过一个7米长的金箍棒。在村子的尽头发现了4尊雕像，这4尊雕像想必大家都认识。主播感觉这次的行程可能会非常的精彩。据说这后面竟然是个高老庄，你们看孙悟空的造型是不是多了几分随意，少了几分敬畏呢？据说这就是村民心中的造型。这本来是悟空的故里，这里为什么会出现高老庄呢？令主包十分的疑惑。这是高老庄的前院，主包在想，到底是什么原因，竟然让他们师兄弟成为了邻居。经过与工作人员打听，发现这里是张纪中新版《西游记》的一个拍摄取景地，现已不用。这里呢，居然还有猪八戒的婚房啊！中国人讲究一个来也来了，既然来也来了，就看一看吧。这个科技非常的先进啊！看看，这是新娘子，这是猪八戒，这给来的客人下跪呢。只可惜这个红盖头揭不开啊！
据说这个院子里有猪八戒的婚房卧室，咱们进来顺便看一看。我在20米开外就看到了猪八戒这个造型，这是取经归来了吗？如此的消闲。从这个门进来呢，主包发现这里竟然是猪八戒的婚房。我们来仔细的看一下，这边应该就是结婚当天他跟他媳妇儿饮交杯酒的地方。但是主包奇怪的，中间这个是什么呢？这是一个茅厕吗？为什么放在客厅中间？这边呢就是猪八戒的卧室。实话实说，历史上猪八戒还真有这个人啊，不过人家家里面非常有钱。出了高老庄，主包来到了一片竹林当中。据说从这边走上去，然后就可以看到一个登山步道，据说要爬2个小时山就可以抵达孙悟空的墓了。为了尊重齐天大圣，主包还特意带了2根香蕉，下面开始登山。哎，没有勇气走了，看看有多高啊！四周是茂密的竹林，哇，只能听见风声。看看万亩竹林啊，爬不动了啊！主播仅仅用了1个小时，就爬到了海拔1110米，终于抵达了第一个观景台。古人说的一点都不假，无限风景在险峰。据说对面有座山叫做五指山，可能跟孙悟空有关，但是我们要爬到上面还需要至少爬200米。主播感觉来到了最危险的一段，这段路如果走不好，可以直接下去和孟婆聊一下下辈子的事情。双腿发软，好在这是钢筋的。哎呀，主播感觉刚才走的都是小儿科，这才是最危险的地方，没有护栏，如果稍有不慎，主播就有可能在此现场筑一座青石大坟。这个位置呢没有护栏，相当的危险，而且比较窄啊！我错了，我不该来啊！2个半小时后，主播终于抵达了离孙悟空墓最近的南天门。我好像终于到达这个地方了，这个地方离天好近呀！啊，圣门吗？这是。主包上来之后，发现这里已经是残垣断壁，难道主包又来晚了吗？看来外面的残垣断壁只是假象，真正的精华应该在里面。穿过南天门，主包看到了一座小房子，这里应该就是孙悟空的墓。哇，这里的风真是好大！山下的人跟主播讲，这里埋的并不是齐天大圣啊，而是埋了齐天大圣和通天大圣2个人，也就是这是一座合葬墓。但是主播始终不敢相信，哪里来的通天大圣呢？一进门，这中间供着的绝对是100%的齐天大圣。后面分别有2块墓碑，这里还写的洪福齐天。你们看这2块墓碑啊，是不是通天大圣？还有齐天大圣。其实孙悟空叫通天大圣啊，然后他的有个哥哥叫齐天大圣。这个让人始料不及啊！孙悟空哪来的哥哥呢？其实，在传说中啊，他孙悟空一家啊，其实是有5个人，其中他大姐是骊山老母啊，孙悟空应该是排到最后，属于弟弟班的。这个谁能想到？这个金箍棒应该不是真的，主播来测试一下，果然是假的。阿弥陀佛，罪过。那么孙悟空为什么会有5个兄弟姐妹呢？据说在元代啊，有个人叫杨景贤，写了一部《西游杂记》，里面描述的通天大圣就是孙悟空。我深深的怀疑，当年吴承恩就是模仿了人家杨景贤的这部剧而改编了《西游记》，只不过他写的更长、更生动而已。后面的碑呢，立于1391年，据说比《西游记》早200年。退1万步来讲，其实福建当地很早以前就有说山上有2个猴仙杀死巨蟒救了整村的村民，再加上元代的杂技呢，后来就形成了这么个故事链。然后呢，当地人又无处祭拜这2个猴仙，于是呢就给他们建了两座衣冠冢，就是这么来的。吴承恩的《西游记》极有可能参考了当地，所以说一切有关孙悟空的传说呢，全部来自这里。根本上还这个孙悟空呢也不存在，
而甘肃那个呢，又显得非常的真实。对此你怎么看呢？